好多，吸干一样看它多哦，可爱，真的。就是放在里面，对不对？把它折起来。那像这种毛的应该比较不容易干吧？放3年。对，它通常这种干的速度会比较慢，所以这个就可以吹风机喽。可以。但是其实粉扑海绵基本上其实阴干就好了，不要加不要加热，对，不要这么赶嘛。要阴很久。可是你一样嘛，你要2、3个替换嘛。你看把像这样子，那个小包包放进烘衣机。哇，好厉害哦！像我自己，我知道很多女生她里面天哪，真的小黑片小白，里面都像蜜粉里面就只有一个粉扑嘛。对。那如果你拿起来洗，那就空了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最好像我自己的话是，我会找一个 size 接近的，我一样小一点，每天换一个这样子。因为我自己也会容易长痘痘，也会担心说是不是因为粉扑的清洁度。哇，所以这个是你自己用的？这是我自己的啊。哇，所以你是自己都有化妆哦？看不出来吗？哇，这么明显吧？很自然哎，真的吗？真的，你每天都那个老师这样子脖子红，整个红上去，对，所以你一定要找一个 size 去开价。那个开价化妆品找一个比一下放得进去的。哦，再来了。好，刚刚讲到开架式的，我刚刚讲了，同样是一个你现在刷具拿出里面刷具里头最贵的多少钱？一路你当初买的？我忘了，大概几千块吧，因为我是在加拿大买的，因为这个品牌在加拿大买比较便宜，所以我就请朋友帮我带了可能3、4支，我记得那总共加起来可能5、6千块，台湾可能会更贵。我这次它刚好在特价的时候，就是一组，然后就是携带型的，这样4500。哇，那时候超级特价，很便宜。我这2支大概快6000块。那我的比较便宜，大概1000多而已，所以我们就是算3000好了，还我就1支哎，这个也是差不多。哎，你的跟我的一样，一样的啊，跟他们一样。对，而且我觉得白的就特别明显，知道它什么时候脏了，但黑的就不知道它什么时候是脏的。但我这边有2支无价哦。这样讲，这是贵节目的制作单位的工作人员的刷子，他叫我们一定要帮他洗干净，就不懂怎么会刷子用成这个样子，也太脏了。那个是刷什么的？这个我不知道，遮瑕的。可是为什么会整个岔开啊？而且袋子怎么会脏成这个样子？老师应该会建议那。我跟你讲，那个袋子很脏，也是那个细菌可能也是。哎呦，对。所以呢，我们先从一般的毛开始。一般的毛就是开架式的那种刷塑胶毛，不管什么刷毛，塑胶的合成的材质或者是天然动物毛，洗法都是一样的。对，但只是说洗剂有很多种选择。是，我们刚刚有看到，比如说洗海绵可以用沐浴乳、肥皂，对不对？那洗刷子呢，就可以用洗发精，大家家里有的。我先从大家家里有的洗发精哦。好。这对鱼子酱的，鱼子酱的，对啊，还用这么高级？因为就是可以顺便保养，因为刷毛不可以润丝哦。不能润丝，所以我们就把洗发精弄在这里，然后这样，跟头发一起洗，并不是，一起洗头。洗发精就是跟刚刚的道理一样，先沾湿刷毛，沾湿刷毛，来，大家就快点，鱼子酱哦，鱼子酱，老师这个好脏哦，好不想放进去。好，再换一桶，沾湿刷毛。要先充分的沾湿。哇，老师你倒掉以后，它还是好脏哦。所以我觉得等下水温也是一样，是温凉水。然后像我的习惯就会让它稍微泡一下，泡个1分钟，或者是你可以讲个电话或干嘛，好，让它充分的讲电话会超过。收不到讯号，喂，金水道，老师泡的话就是只泡这一边，是不是？你可以整只丢下去吗？对，丢下去，因为笔杆也是要洗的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笔杆也会脏啊。对啊，洗过哎，也要洗。好，但是我们只要洗水面那边就好了，然后就一起洗哈。然后再来，我们就可以这样子。好酷哎！洗发精对不对？一样。鱼子酱哦，我也要鱼子酱哦。然后拉，这样子一样，把这个洗发精有颜色出来了耶。弄进去，对不对？然后哎呦，你瞎了，一点颜色都没有啊！明明就有，大家那时候都装瞎。要让这个洗发精渗透，对不对？你有一个方法，你就可以在手背上面这样。就自己头发没用那么好，但是毛刷用很好。哦，要把它岔开哦，用这么多，岔开哦，我自己头发都没用这么多。对，你要让它就是洗发精可以渗透，这是大刷子的洗法。我来慢慢洗。
那这种呢？哎呦，也一等一下，样。有没有人在洗小一点的刷？我在这个吗？还是要再小一点？好，我洗这个好不好？因为倒蜜水嘛。微微安好了。好，我的中等。这样吗？好，洗刷毛的时候有一个手势要特别注意哦。这样够吗？哦，够。够。什么手势？好，就是我们在洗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有的人就会直接这样搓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样会伤害刷毛。哎呦，你的好脏！看我的多脏！哎呀，哎呀！我们要这样子轻轻的顺着毛的方向这样子压，顺着，对，顺着。看它所有的颜色，动，这样子。哦，过去那1年以来所有的粉都在。然后如果真的你觉得哎呀，好像因为里面感觉好脏哦，都结块了，都结块，你看都纠结了。那这一只要丢掉吗？对，继续丢。看这个里面都是，你看轻轻一弄，都是颜色。对，所以要洗很多道。如果以这样来讲，就要洗到完全。那还要吗？它算了。可以放弃，谢谢。你看，忘了。哎呀，可怕吧？我就说我的很脏。然后像也可以用肥皂哦，肥皂真的很好用。像我们刚刚那一块，应该维维安应该要再洗一次肥皂吧。对啊，拿个药皂来吧。是太脏了。好像我这边示范一下肥皂的洗法，也很简单。好，一样先把刷毛沾湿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记得就是在上面这样。哦，这感觉好像比较好用哎。蛮方便的。对啊。这样子轻轻的。像维维安那么脏啊，它可以再用酒精洗吗？酒精不好吧？待会会跟大家介绍，就是专门的笔刷的，就是用酒精的方式来清洁。好，这样子。哇，我的也好脏哦，好脏哦。但我的比它干净了。3年没洗，我猜吧。用肥皂。好干净哦，耶，这样就可以了吗？干净哦，干净。然后也是用卫生纸。